主料，豇豆500克，豆芽500克，辅料，油、盐、糖、骨头汤。准备时间10分钟内，制作时间10分钟内，清洗豇豆，斜切成段，豆芽洗净摘去头尾，热锅放油，放入豇豆，翻炒，加盐糖，翻炒至软，放入豆芽，加入骨头汤，翻炒均匀，装盆。烹饪技巧，无技巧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访问 ttnews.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。